他说咱这里面有什么？再过来，再说在牛肚啊，牛肚啊，啊，上牛排肠，牛排肠啊，再说三带头，牛三带头啊，再说牛欢喜，牛欢喜，啊，这是牛，你那块牛逼给我贴什么？我大哥要讲文明啊，不能太粗鲁啊。这是牛心，牛心，这大牛头，大牛头，啊。牛肉，就是这些综合起来就是50块钱一斤，啊，就是想要哪个吃哪个是吧？想要哪个吃哪个都也行。农村大街上的饭店啊，牛杂汤摊。牛排汤，羊切光切，肯定牛排汤。那咱这牛杂汤怎么卖？10块15，20一碗都行。安碗呗。安碗嫩筋儿。50一斤，就嫩筋儿，全都嫩筋儿。卖，按也可以卖。嗯。牛肚。这牛肚。现在一天咱能卖多少个牛肚？不一定。现在卖的少，现在腌了哈，要卖的少。这牛肚能卖4个吧？还有的时候4个还不够5个，5个多的呢。多少钱？免费吃的。这是免费吃的。就是喝牛杂汤，然后免费吃饼哈。啊，对。下锅大牛头。这是牛头肉。牛头肉。哎，肥一泡泡，肥的嘎吱。即将要卤的肠什么的，这是肚，牛肚。那些是多少钱的？15块钱的。15，量不少啊。像咱最忙的时候，一天能卖多少？最多的时候卖6000吧，一天卖6000多块钱啊！那得冬天吧？现在冬天，现在还有3000来块钱，这利润有没有一半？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我卖的说不好听哈，稀了哈的，也3块2块的也不要了，1块2块的也不要了，就这样的。农村做生意很活泛，带花大饼，带这些家伙的，些料子、筷子什么乱七八糟哈。对，一算不好也去了，看看是人工费的。对。这是22块多，就20块钱的。这2块钱就给免去了啊。哎，2块的就免了。这干什么的？就给那个老爷那个解释的。早上喝啤酒不凉吗，大哥？习惯了。喝个小酒。吃个大饼。吃个大饼。两碗肉汤。来。棒棒。大哥先来上一口，早上喝个早酒什么感觉？好受，真好受，我花的是不定金。来吧。感觉怎么样？爽爽，你凉好吗？凉好，感觉凉好。你这是下了夜班还是？没有。干活了。开三驴子的。三驴子。没有拉碴吊的喝烟的。只要拉碴吊的喝烟。没有拉碴吊的喝烟。大叔给我来一碗20的吧。23.9了。23.9那四的。好嘞。
火柴火烫一下。来，好嘞。牛杂汤啊，牛欢喜汤上来了，放点调料，这是盐、味精，多放一点调料吧，我怕这个味儿啊压不住。然后辣椒，这个饼是免费的啊，然后还有小咸菜，这小咸菜是免费的，只花这个20块钱就行。味道是清理的特别干净啊，一点异味都没有。这个做的口感还有味道不比那些店里面做的差。香，又香又鲜。啊，怪不得农村人能吃苦能干活，早上来上那么一碗牛杂汤，你说一天能没有劲吗？